欧仔的第一代盲盒终于来了，来自黑万的欧仔偷偷给你讲故事系列，全套是十个基础款加一个隐藏款，隐藏款叫吞食童真的妖精，略带小恶魔属性的欧仔手里拿着刚从小朋友那里抢来的小熊软糖，像不像你小时候善良却很调皮的那个男同学呢？这套最沉的131克，最轻的105克，咱们依旧从重到轻开始拆。海的礼物，妈耶，欧仔的首款盲盒果然没有让我失望，太喜欢了。他个头非常的大，头发和脸采用的是手感漆的材质，身上穿的衣服是亮面漆，下边的海水是半透明，浪花托举出了海洋宝宝欧仔，他手里拿了一个礼物盒，这是送给我们的61儿童节礼物吗？插画画的好好看呀，雪屋惊魂，哇塞，他的表情好萌啊，全身采用的都是手感漆，帽子上的小绒球采用的是植绒的材质。每年北方大雪纷飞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堆雪人，但是到了晚上，我们的欧仔就总担心他的雪人会跟别人学坏，所以他就会提着小夜灯出来找一找。看他这表情你就知道了，雪人真的学坏了。真是好可爱的欧仔啊，特别有童趣的一只。第三只前后左右都能摸到东西，失眠阵，怪不得顶呢，他戴了一个大大的巫师帽，身后的小尾巴还是夜光的材质哦。每当失眠的时候，欧仔就会和他的大帽子朋友一起在街上游荡，看他都有黑眼圈了。这只还做出了由于袍子太长拖地弄脏的这种效果，细节特别到位。小丑翻笔，下边是有弹簧的，模拟出了小丑从这个盒子里跳出来吓唬你的样子。下边的箱子也还原出了木头的质感，一个盲盒的钱买到手办的做工，真的不亏啊，朋友们。游乐园里的小丑总是给我们带来欢乐，又有谁知道他在背后默默哭泣呢？前面这四只有你的最爱吗？1、2、3、4，赶快告诉我吧。寻找坚果之旅，他的帽子破了一个洞，露出了一只耳朵，穿上大大的披风，尽可能的遮住耳朵和尾巴，他又踏上了寻找坚果之旅。难道这是一只小松鼠吗？他把一个坚果保存在了这个透明球里，看他这表情，这是想吃拿不出来了吗？这只上下非常顶，蒲公英的回应，顶出来的是他拿的这个蒲公英，看他帽子后边真有一个毛线球，这谁顶得住啊？看他这眼睛向上45度仰望天空，就好像是在看飘在空中的蒲公英种子一样。身上穿的衣服是粉色到白色的一个渐变，感觉欧仔这第一套盲盒就可以直接封神了。这只也是上下特别顶，感觉能摸到塑料壳子。龙族后裔，果然有一个塑料壳子做保护。身为探险队队长的欧仔来到一片神秘森林，偶然发现了一颗正在孵化的龙蛋，看这翅膀像是翼龙啊，头上戴了一个飞行员的帽子，头上的螺旋桨还是可以转的，跟手里抱的这只翼龙小宝宝有一个呼应。中间这三个你最喜欢谁呢？5、6、7，赶快告诉我吧。土地精的报恩，这是一只尖耳朵小精灵，它手拿勘探锤，正在把刚挖到的水晶放进背后的背篓。它所在的山里有永远也挖不完的水晶，只需要你偷偷给它讲一个故事，它就会把水晶送给你哦。雨之子，哇，这只好乖呀，它穿着大大的黄色雨衣和一双红色的雨鞋，好像坐在台阶上安静地听着雨声。雨衣上还有破洞和补丁，上边还蹭了一些泥土，更让人有一种想要保护它的感觉。最后一只啦，上下晃不太动，我感觉应该不会是出走的胡萝卜，不会是隐藏款吧？终究还是错付了，出走的胡萝卜。他喜欢出门远行，对身边的人和事都充满了好奇心，甚至连路边的奥利给也不放过。纳尼？这戳粑粑的设计真是特别有童趣啊！你偷偷告诉我，你小时候是不是也戳过粑粑呢？头上有一根胡萝卜，身后背的包袱皮里应该也是装的满满的胡萝卜吧？最后这三只有没有戳到你的萌点呢？8、9、10，评论弹幕区走起呀！好啦，以上就是皮匠给大家带来的黑万新品欧仔偷偷给你讲故事系列盲盒。快六一儿童节了，
大朋友们不考虑把欧仔盲盒作为儿童节礼物送给自己吗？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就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关注，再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我们下个拆盒视频见，拜拜。